存在究竟是什么呢？这是一个贯穿西方哲学史2500多年的终极命题。我们先不忙着下定论，也不忙着抒发心中的答案，我们可以共同思考一下，当我抛出这个问题的那一刻开始，你认为我在追问的是什么？是萨特的存在先于本质，还是康德的事物存在于我思？我在追问的是有神论的存在，还是无神论的存在？是物质的存在，还是意识的存在？显然，在脱离语境的情况下，所谓的提问与回答都会产生巨大的歧义，因为任何参与讨论的人都没有搞清楚他们所追问的对象主体。通俗的讲，就是鸡同鸭讲，对牛弹琴。所以我们今天要探究存在究竟是什么这个命题，就需要先明确，这里的存在是一个哲学上的概念。我们想要探究这个哲学概念的内涵，就必须先搞清楚存在这个名词的本来面目。存在，严谨的说可以叫 being， 而存在这种表述其实只是我们对 being 的一种翻译。如果我们以汉语中存在一词的内涵去理解，就会产生许多的误读和歧义。一方面，我们缩小了 being 的内涵范围，一方面我们又赋予了更多 being 所不具备的内涵。在字词上， being 是 be 的现在分词形式，它的确有存在、本质、由于等等内涵，但是 being 作为一个贯穿西方哲学史的哲学概念，它的内涵是在不断流变的，不同的时代背景下对 being 都有不同的认识和解释。也就是说， being 并不存在一个固化内涵，我们永远也得不到一个便于应试的标准答案。我们所讨论的 being 在不同的语言中有不同的表述方式，而在最早的古希腊语中， being 被表述为 mystic， 而 mystic 的主要内涵有三种：第一，起作用的或者说作用的；第二，存在或者说具备具有；第三，是。 mystic 在古希腊的文献中通常作为一个逻辑的连接词去使用，它既具备系动词的作用，又具备动词的作用。无论 being 的内涵在哲学史中如何流变，起码我们应该先认识它最早的样子，也就是 mystic。 在不同的时代语境下，我们需要找到那个语境之下的字词内涵，既不能够以今人的视野多赋予一分，也不能够片面暴力的解读少理解一分。从这里我们似乎感受到了一些阻力，这些阻力让我们认为哲学是艰难晦涩的，是高不可攀的。首先，语言逻辑上存在着根本性的差异，这导致我们在翻译的过程中难以选择字词。在这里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来说明，比如在英文中的 A is B， is 在这里作为系动词，它是不可或缺的。但我们在汉语的语言逻辑中，我们可以说中国菜真好吃，但是放到英文中就必须表述为中国菜是好吃的，这样听起来可能有些别扭。同样是陈述语句，我们可以摘掉这个 is， 但英文绝不可以摘掉。而 is 与 am、 are、 was、 is be 等等都是 to be 这个不规则动词的使用形式其中的一种。 be 在英文中的普遍语境其实也具备了它们的内涵，所以很多人主张将 being 直接翻译为是，来取代存在的这个翻译。其实这样做也不能做到完全的消歧义，因为 being 在应用中所能指代的内涵是相对广泛的，而我们所翻译的存在或者是都不能在应用中完全诠释这些内涵，这种语言上的差别成为了误解和歧义的开端。为了消除这些歧义，掌握这些字词概念的内涵，我们就不得不追根溯源，掌握一定的语言工具。诸如纽约大学、斯坦福大学等等高校的哲学系中，他们都非常重视学术工具的掌握。掌握语言工具就是开展学术研究的一种基本能力。包括我在内的许多哲学爱好者们，通常都是以译本的阅读为主，但绝不是推崇哪个译本为权威参考，或者轻易的去否定译者的水平就能解决这些问题。要知道，大多数的译者本身都是精通语言工具的，即便存有部分的歧义和谬误，译本也为我们提供了极大的参考。我们不能求图省时省力就苛求于他人，我们在阅读的过程中显然需要存疑一处，查证一处，甚至要在不存疑处存疑，时时去重新审视
自己的认识和理解，一方面要求我们有认清客观现实的能力，一方面又要求我们有自查自省的习惯。其次，在应试教育的背景下，寻求标准答案与定式定论的思想已经深深扎根。无论是在评论区还是其他的交流中，我看到许多的提问总让我的内心五味杂陈。比如，能不能简单地告诉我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说了半天还是没说清楚啊。你没有告诉我答案，你能不能用一句话来总结？是不是你的水平不行呢？其实我无异于自证其能来回应这些提问或者评价。比起对我个人的贬义，在这些评论的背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许多可怖的现象。我们身边的许多人对定式定论或者标准答案的崇拜已经深入骨髓。他们作为成年人，或许拥有更为庞大复杂的知识系统，不乏有人也可以大段的背诵或者引经据典，但他们在追问这件事上，在提问这件事上的水平极低，甚至不如我还没有上小学的侄子。我认为这种寻求标准答案的应试思维具备一种副作用，那就是停止一个人的追问，甚至久而久之可以瓦解一个人的追问能力。或者说，标准答案的存在本身就是为了防止追问，他把没有定论的问题设置为一个定论，而哲学恰恰是无定论的，这两者之间具备了一个巨大的鸿沟。应试教育要求学生掌握背诵考核，长久以来形成了应试思维，在这之上，任何超越教科书的追问都会成为超纲的问题，思考也就被局限在教科书所限定的范围之中。这种惯性不仅扼杀了追问，扼杀了个性，也扼杀了思辨的种子。可能很多人选修过西方哲学专业，或许会有同感。上了大学后，你会发现大学中的哲学怎么跟高中里的哲学不一样呢？甚至他们有很多是冲突的、矛盾的。当然，以上的原因只是一部分的阻力，算不上什么深层的根本原因。我们通过后天的学习训练都可以对抗这些阻力，而我们想要掌握 being， 就需要跟随 being 流变的过程，穿梭于西方哲学的浩瀚历史之中，学会站在哲学家的角度思考他的主张。在下一期的内容中，我们将回到 being 的起点，一起了解古希腊时代哲学家巴文尼德所提出的存在论。在我内容的阅读顺序上，我也建议大家按照这个合集的分级顺序进行观看，保持前后的连贯性。如果大家对 being 有不同的认识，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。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